各位亲爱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叔山姆，欢迎大家来到挑战游戏世界速通记录系列。那么今天我们这个挑战是明镜啊，玩家是睡觉臣。睡觉臣在今年的六月份刚刚打出了一个名将的速通记录，那么时间是13分18秒，在今年六月底，六月的最后一天啊，打出了一个非常叹为观止的一个记录。那么今天我们的睡觉臣向他的自己的记录发起挑战，因为在近半年的时间内没有人能超越他的这个时间啊。睡觉臣也是一个不安于现状的人，所以说向自己的记录发起挑战，看看今天我们的睡觉臣能否打破自己的记录，再为名将这个记录再创辉煌。玩家选用的角色是娃娃啊，娃娃是这个游戏里面的力量最高的一个角色，那么也就成为了咱们这个速通里面啊不二人选，因为伤害决定了你通关的速度，对吧？这个大家都懂。最好的防守就是进攻。娃娃的这个拳头是最硬的，伤害最高。那么再加上这个犀利的摆拳啊，就是让敌人不倒地。大家可以看到，打三拳直接回头再打三拳，这样可以让敌人不经过倒地，持续的压制，可以打出一个非常暴力的伤害。好的，这边小兵都不杀，直接带出第二关的 BOSS 战。大家可以看到 BOSS 战这边还没有撑过三秒钟就硬伤倒地了，非常非常犀利的操作啊，非常犀利的操作。1分40秒，现在来到了第三关。第三关开场是有两波小兵啊，在第一波先把这个小兵先清理一下，那么随着敌兵的减少，在屏幕的左边还会刷出额外的兵种，两个电妞，两个刀手直接不打啊，直接往前带，带出前面的这个木头人，这个藤甲兵。这个地方的设定是，不管场面的敌兵有多少，只要打败这个藤甲兵就可以过场。好的，非常的漂亮，非常非常的漂亮。可以说这一次啊，结合着上一回的这个挑战来说，睡觉臣现在已经真的精益求精了很多啊，就是更上一层楼了。之前的那个记录就已经非常非常完美了，这一次可以说是他在之前的基础上啊更上了一层楼。接下来到了第三关的 BOSS 大河，这是三号主角忍者的这个老家啊，老家的一个宿敌，就是忍者的宿敌啊。什么叫宿敌呢？就是隔夜的敌人就叫宿敌啊，就是你我的仇恨啊，隔了一夜，这叫宿敌，明白吧？接下来来到了第四关啊，第四关到了马戏团，真的速度非常的快啊，一顿摆拳直接啪啪啪就通关了，这跟我们打的简直不是一个游戏。那么第四关的前面的场景都非常的简单啊，第一个场景只有一个小兵，第二个场景两个炮兵。我们打的这个版本是美版啊，美版困难难度。什么叫困难难度呢？就是咱们玩街机啊，它都分为1到8个档，一档是简单，4档是普通，8档是困难，是8档的难度。好的，这边清理到小兵之后呢，来到了 BOSS 战啊，大家看到这个 BOSS，咱们的睡觉臣会以什么样的方式来干他啊？名将的摆拳分为贴身摆拳和近身摆拳。什么叫贴身摆拳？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近身跟 BOSS 100%重合，然后左右摆，这个是名将摆拳里面的一个高端摆法，非常的漂亮啊，非常的漂亮，简直完美，简直完美啊！娃娃这个角色，在我们小时候在游戏厅的时候啊，都是不愿意去选的，因为小时候在游戏厅的时候，这个游戏可以4人连打。最受欢迎的两个角色，那么莫过于刀手以及队长这两个角色啊。这两个角色要颜值有颜值，要属性有属性，是吧？所以这两个角色都是我们小时候非常喜欢、热门、抢手的两个角色。那么作为忍者，这个上手比较难啊，而且他的出刀速度很慢。那么娃娃这个角色呢，也是一样啊，也是没有一号和二号的角色的颜值，也没有这个属性。随着后期高手的开发，
在专业玩家的这个分析下，忍者和娃娃的这个属性在某些方面是优于一二号角色的。也就是说，这四个角色每个角色它都有各自的优点和缺点，看你怎么样来弥补这个有角色的缺点，把它的优点发光啊。就比如说咱们这个娃娃的这个伤害这么高，我们就完全可以利用这个伤害来弥补它的不足，对不对？一场战斗尽管再激烈，我可以用最短的时间击破敌兵，这就是它的最大的优势。你看这个敌兵这么多，一套摆拳下去就死完了啊！甭管你再厉害啊，人再多，我有铁拳。那么第六关也是我们过去在街厅里面最害怕的一关，因为这关 BOSS 是两个第二关的 BOSS。对于这个射箭的这个 BOSS， 我们都又是心有余悸，比较害怕他的。再加上这一关的场景是比较复杂啊，左右来兵。名将这个游戏是没有组合拳爆摔的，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下被左右一包围，很多玩家就慌了啊，不知道先打左还是打右呢，往往就会被敌人包围。娃娃就可以在最快的时间击破一边的敌人，来打第二边，来打旁边的敌人啊。那么这关的 BOSS 战也有特殊的打法，在 BOSS 出门的一瞬间直接卡住他的背身啊，一定要背身，因为 BOSS 背身的时候你摆拳他的这个伤害判定是比较高的，如果是正身摆拳的话就要求这个摆拳的频率更快，也是三秒钟都没撑到啊， BOSS 就应声倒地了。接下来我们向第七关进发啊，6分59马上7分钟啊，7分钟来到第七关，也就是说一关连一分钟都用不了，照这个速度打下去，这个名将一共是9关啊，一共是9关，那大概就是9分钟左右就通关了。不过这也是我的就是感性的推断，毕竟咱们游戏到了后期，它的这个关卡的长度啊，以及关卡的难度啊，都会比之前的关卡的难度要高啊，那么耗费的时间呢，也要比之前耗费的时间长，大概通关的时间应该在13分啊左右啊，13分左右。好，这里下去有一个小技巧啊，这边左边有两个变态，右边有两个藤甲兵，抓住这个藤甲兵往后一扔，然后直接往前冲，你会发现一件神奇的事情，两个变态没了，就是那两个擤鼻涕的那个怪物没了，这是名将的一个技巧啊。无论你是速通还是打一命通关，这里都可以给你减轻很大的负担，最起码少打两个兵啊，这是一个小技巧，我在这里分享给大家啊。接下来来到第七关的 BOSS 战，那么这关 BOSS 战我们就可以利用这个摆拳啊，近身摆拳以及贴身摆拳都可以。这个摆拳，这个 BOSS 是吃两种摆拳的，最好就是贴身啊，贴身跟他身体保持100%的重合。无懈可击啊，无懈可击，这个摆拳真的可以用无懈可击来形容。9分钟来到第八关啊，刚才这一关耗费了2分钟时间，因为第七关的这个流程比较长，耗费了2分钟。好，左右两边各刷两个红色的小兵，右边还会刷两个这个炮兵啊，一波流直接一波流带走，引出前面的这个电妞啊，电女。好，直接冲锋，这边左边三个爪子，右边三个爪子，然后再左边三个，右边三个，会刷出炮兵，优先打掉右边的炮兵，
因为这个地方是右边不刷兵，兵都刷在左边，所以说要保证右边是空的啊，就是保证你的背后没有人会偷你的屁股。好的，来到了 BOSS 战，优先上去打右上角的两个小胖子，只有这两个小胖子是会跟你战斗的，那两个小胖子吹完火他们就跑了。这边是右上角的第一个，打掉这个胖子就可以。OK， 然后还会刷两波电女，首先是右下角，站在右下角一次打两个，再往上站一点一次打两个啊，漂亮。这边直接引出 BOSS 战，在 BOSS 装逼的时候就把这个小兵干掉，现在一 v 一的状态，打两个摆拳，一个 AB， 这个 AB 放慢了，再来。好的， BOSS 血量到达两管的时候他就会分身，这边出来打法是打三拳后跳，没有后跳啊，没有后跳，他直接摆拳了，打法很刚。好，这边可以直接摆拳带走这个刀手，带走刀手，先吃个血。好，刀手死了，还有一个娃娃，娃娃可以直接摆拳了。当 BOSS 的血量到达最后一管血的时候就可以摆拳了。 BOSS 的血量如果是一管血以上，你摆拳他会用 AB 来反击你，但如果他的血量在一管血以下，可以直接摆拳带走他啊。现在时间是11分18秒，这一次的速度很有可能，很有机会超越之前的记录啊，很有可能刷新咱们的记录。13分18秒，现在还有大概2分钟的时间吧啊，2分钟打最后一关是轻轻松松的。还有1分半左右，还有1分18秒，只要在1分18秒之内他通关了，就可以刷新他的记录。Oh, very nice！ 接下来来到了 BOSS 战啊 ，BOSS 战最多7秒钟啊，7秒钟就可以搞定他。7秒钟，娃娃的这个铁甲钢拳啊，7秒钟搞定他。来，准备开始。失误了，在这个关键的时刻怎能失误？好的，摆拳摆起来，小摆拳摆起来，不能失误啊，坚决不能失误。12分46秒，我们的睡觉神刷新了自己在今年6月底创造出来的13分18秒的记录，可以看到这个记录真的是刷新了很长啊。看来这个记录又可以称霸一段时间了啊！恭喜我们的睡觉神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没有点赞评论的朋友，大家点赞评论一下，转发一下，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。咱们下期节目更精彩，下期节目再见，各位朋友们，拜拜。